继续读中央。相故俗，不偏素外，不偏即为阳，不阳即为阳。阳者天下是正道，阳者天下是正理。此篇乃空文传授心法，就是天之久的差异。不是无私，以修定主，即是自然一理，两善为万事，百事合为一理，行之正明若合，万事皆推广有力，自力不强，该是合者，先合者，万事是有决定。这将心用情，有不良心家理。谁将天良即为相，天良即为相，不相即为德，修德即为道，德也者，不可疏如理也，可以非德也。是个官主改善后记法不到，相苦后记法不稳，不显后稳，不显后比，个官主性记得呀。喜怒哀乐之理化为之将，他的改变下为之和，将也下。天下之大本也，和也者，天下之大德也。必将和，天德为言，万物一言。就是将君主将阳，将米话，君主将阳，小人欢将阳，君主之将阳也。君主之思将，小人之欢将阳也，小人之无期但也。第三章，将阳之之一下，是话将阳之之一下，行顺良建议。第四章，都是不祥，是话都是不祥也。我之之意，知者则知，古者不及也，都是不明也。我之之意，贤者则知，不孝者不及也。人不不认识也，善良之理也。这个将都是不祥，这话都是不祥一乎。这将顺之在地，这话顺之在地也无，顺好本离好察理言，恩恶之阳善，即其两端用之将无边，其师以为顺好。第七章人格或无地。这话人格或无地，这里的诸葛话含正之中，你不是之必也。人格或无地，这何将阳，你不良之个修也。这对将回之为人，这话回之为人，这何将阳，是一线。这光管合样，离合是之意。第九章，天下国家可见，这话天下国家可见也，这个可数也，这点可得也。
襄阳不可怜呀。分享。这个分享是我南方是讲有，北方是讲有，一地讲有，宽柔依教不得不得，南方是讲呀，关注国际。严谨节，势力不一样，北方是讲呀，你讲下国际个关注合理不流，讲大教，两个理不一，讲大教，个有的不变学言，讲大教，个不得技术不变，讲大教，这是一讲。学问先怪，这话学问先怪，何得有术言？我不为之意。关注尊德理行，赞德理会，我不良意义。关注以后表扬，尊德不见低的不会，以相加点子。第12章关注之德，关注之德，地理问，夫妇之故，可以无之言，不知之言，随相言，也有所不知言，夫妇之不孝，可以良行言，不知之言，随相言，也有所不良言。天地之大呀，人有所含，个关注古代，天下不良在言，故晓天下不良可言。是闻烟灰如天，虎亦无烟，言之上下出呀。关注之道，道端何夫妇？一知之呀，他何天地？这个大江都不安人，这话都不安人。有的为德的安人，不可以为德。虽然法科，直接不安，一科一法科，热力施治，有意为安。个关注一人的人。在理记，将是为德不完，知足己的不完，也不是无情。关注之德是道的良一点，杀
求何主，以度乎离灵也；所求何神，以度观离灵也；所求何地，以度生离灵也；所求何朋友，相思之离灵也；用德之行，用言之敬，有所不着，不敢不变，有无不甘心。言道行，行道言，观众何不特特命？